这边有一些格式的哈，格式的，就是你一样啊，就像 C 一样，它会有不同的格式，包括它是所谓的背精度或精度等等的概念哈。所以，我们 default 的基本上 default 就是它没有设定的话，它大概就是给四个位数哈，小数点下四位。那你如果要让它长一点的话呢，你可以给它写一个叫 format long 啊，那它就会把原来的假设像这个是12.1235，这变成12.123456789，就刚才的。他如果这边一个给他 A 是12.1234567890123456，那你如果是 format long 的话，他就会给你到十二位啊，15位。那你也可以把它变成是 exponential 的方式哈，格式有长有短了哈，反正这个一是代表 exponential 哈，就是类似我们像 C language 这样的写法哈，变成这个一后面有一个那个次方数哈，类似这样。那一也可以有 short 一有 long 一啊，类似这样的方式。那这个 format plus 这个好像比较没有常用到，这个反正这个就是格式，你如果要去改它的格式的话，就可以用这种去改。那另外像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如果你针对某一个像如果 format 我不懂怎么用，对不对？你可以用 help format，你就可以直接打 help format，然后它就会把 format 的一些说明就把它写出来了啊，但前提是英文要看得懂。啊，这个应该对你们来说还好了啊，就反正都是简单的英文啊，没有很复杂的英文，就是看它怎么写。然后这边就有 format short、format long、format short 一、long 一，哎，这个反正一跟 short 可以不用有间隔哈，这个是新的写法。好了，这个就是你们可以自己去参考一下。好，那另外，如果我们要把资料呈现出来，可以利用两种，一个叫 DSP 哈，叫 Display，另外一个，哎，这个有没有看过 ？FPrintf，哎，似曾相识，对不对？那 FPrintf 其实在 C 是把它输出到一个什么？输出到档案哈，但是在 Matlab 里面，FPrintf 如果你没有给它一个类似也是 point 的概念的话，它其实就是还是把它输出到荧幕上了哈。那当然，你如果用 FPrintf，它这边也是一样，它会有一个格式化的哈，像 percent 一、percent f、percent g，好 backslash n，这有没有似曾相识？哎，这个跟 C 的格式那个 specifier 那个转换词它差不多一样了哈。那另外它还有其实也有 f open、f close、f scan f、s print f 等等啊，那这些东西其实都跟 C 的东西还蛮类似的哈，所以你们可以参考一下哈。所以你如果像啊，假设我不懂这个，刚才说的 f print f，然后你就打 f print f，啊，它就告诉你 f print f，啊 f print f 它的这个 format 是怎么去写。它还有很多这些什么 backslash n，那但是它有 backslash p、backslash f 什么等等等的点点点点点点。好，这个就是 online help，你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那这个东西就是把东西输出了哈。那接下来课本这边有几个例子，你们可以自己练习看看。就是你可以打 display 哈，DSP，这你们懂？DSP 刮胡，刚才的是那个 speed 啊，刚才那个 speed 是什么？假设是12.5了哈，那哎，刚才 speed 其实是一个阵列哈，它现在把它变成12.5好了，反正就把这个变数的内容把它输出，然后呢再用单引号，它这边用单引号，你如果是用字串，它也是用单引号哈，跟 C 比较不一样，display 然后 MOS 这样子输出两个输出 display 的话呢，用分号间隔起来，它就得到这样的结果哈，12.5。那另外你也可以写成 fprintf，然后呢就是用单引号引起来。那这里面就是用 the wind speed is，然后 percent f，然后 ms，那这边就搭配这个 speed 就对应这个 percent f，就会把这样输出了啊。那这个也是一样的东西。好，所以看起来跟 C 的输出也蛮接近的啊。就这个你们自己练习一下就可以了。好，那接下来看这些 array 的操作哈，array 的操作。array 的操作其实就是向量了哈。你们之前国中一直到高中学过的这些线性代数，有些东西现在就可以直接在这边做操作，就很方便啊。包括它可以去算向量的长度，向量的长度知道吧？
向量长度代表什么意思？就是向量的长度。对。是吗？会。向量如果一个二三，一个二维的向量。二维的向量二三，取 length 代表什么意思？对啊，你知道怎么算对不对？代表它什么意思？跟原点的距离啊，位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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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二三是一个向量，但是它的向量是从它的根向量是在哪里？对吧？它根它应该不是说根向量，就是它的那个起点。向量不是都有起点跟什么终点吗？二三是什么？二三是它终点。那如果你如果是从原点开始算，当然是从原点往二三那个方向嘛的一个向量，然后它的长度就是从原点到二三那个点。那长度当然就刚刚你说的是什么？根号，把各个 element 取平方相加。开根号是不是？哦，好，那那个东西当然很简单，你直接 用手算也很容易算。那在我们在这里面呢，其实可以有很多内建的啊，像假设A 向量是62啊 ，B 向量是36。那你刚才如果让按照刚才的算法，你要算 A 的长度的话，那就把每一个分量个别取平方相加，开根号嘛，对不对？这个就是你。这是最naive的做法，对不对？啊，最原始的做法哈。那接下来你也可以用这种方式，哎，用什么？取这个方式，用这个，用内积。内积有没有学过？有吧？那内积如果用内积去做它的这个长度，怎么做？就这个，它Matlab 里面有一个内建的函数叫 DOT 啦，哈 ，dot 就是内积的意思啊。那外积叫 cross 啊，它反正它用英文嘛，内积就是 dot，dot，dot， 然后外积就是外积就 cross。那 A 跟 A 的内积是什么意思？A 跟 A 的内积不就是它每一个分量的什么的平方相加啊？是不是？内积有没有教过啊？只是忘记了，还给老师了，是不是？这边当然接下来都是些数学的啊，这个理论上不应该在这边教了，但是只是在唤醒你们回忆。所以你把 A 跟 A 做 inner product， 然后取 square 就得到它的 length 啊，是一样的意思嘛？那另外你如果要算两个向量的夹角，两个向量的夹角可以用什么？ A 跟 B 两个向量的 inner product， 然后再去除以它的什么？ A 的 length 跟 B 的 length， 就会是它的什么？ cosine 嘛，然后再取cosine。那这个三角函数在 MATLAB 里面都是内建的啊 ，sin、cosine、arcsin、arccosine 这些都是内建，所以你在写 arccosine 这个东西就会变成什么？夹角啊？那、这个不难啊，这个、你们都学过了啊，只是你要稍微知道一下这个内积是内积的概念是什么。那另外，如果是三维的向量呢？三维的向量你可以去算，当然三维的向量你还也可以去算它的内积啦、那另外也可以去算它的 cross product 啊。那 cross product 当然算出来结果是什么？内积算出来是存量还是向量？是存量嘛？啊 ，cross product 算出来向量啊。啊，怎么算？这边内建的就是 dot， 那这个 dot cross 就是算它的外积啊。
那另外还有一个叫做这个你们可能我不晓得你们以前高中有没有学过叫 parallel pipe， 把三个向量啊，三维的向量，你去把它先两个做 cross product， 再去跟另外一个向量做 inner product， 然后取它的绝对值。这个就变成是它这个三个向量所组合成的一个叫平行四面体的体积。有没有教过？没有，没有就算了。练习一下，你们把这 A 跟 B 这两个向量啊，先去做这些东西，你去算算看它这个这里面计算的东西，然后再去算这个东西，看看看你们有没有一些印象。开始做啊。好，我们继续往下看。这个基本上都是向量的操作哈 ，cross product、dot product、inner product 哈，这个都是向量。那接下来这个比较特别哈，这个会有点诡异哈。诡异的意思就是说，接下来它的操作哈，有一种，哎，这边要听啊，这考试搞不好真的会考，因为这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 MATLAB 跟其他电脑的程式员比较不一样的，它是。有一个叫做对应位置的这种操作哈，叫 element by element 的一个 operation 啊，就是位置对位置的这样一个操作。怎么说呢？这边就是说他把哈有一个他这是 period 这一个点啊，我可以把这个点呢加在乘的前面，加在这个 cap 的前面啊，这个次方或者加在这个除的前面。那当你把这些 operator 运算值前面加这个 period 加这个点的时候呢，那它的前面的两个运算员、不是两个啦，就是它的这两个运算员如果去夹这些东西的时候，它就会变成是一个 element by element 的一个操作。那怎么说呢，我们用例子来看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哈。好，像刚才我这边已经有 ABC 了嘛哈，你们看到 A 是123，B 是什么？2负2负3 ，C 是333，对不对？那如果我今天把它写成 A 乘以 B 啊，会怎么样？会 error， 会错。好，为什么？因为矩阵这两个 A 是什么 ？A 是一乘三 ，B 也是一乘三嘛，一乘三乘上一乘三的矩阵基本上是不能乘嘛，哈、哦，除非啦，哈、哦，除非是这样 ，A 乘以 B 的转置，这样就可以了嘛，是不是？哎，那就变成是一个存量嘛，哈、哦，好，那我现在如果把它写成 A 点乘 B。那它就会叫所谓的 element by element， 因为 A 是一个一乘三嘛 ，B 也是一乘三嘛，所以它就会位置对位置的去做相乘，所以它乘出来结果就会变成是一乘以负二啊，一乘以二，有没有？这边就一乘以二啊，二乘以负二，三乘以负三，所以就变成2负4负9，就这样，这个叫点乘啊。所以他把他这个点的这个特别的做法，这个就是一个特殊的 operator 啊，只有在 MATLAB 里面才有啊。所以点乘或者是点除也可以了啊。点除的话就是 A 点除 B， 那就是一除以二就是0.5嘛啊，二除以负二就负一啊，三除以负三就负三，对不对？或者是 A 点次方 b， 好，那一点次方 b 就是一的二次方，二的负二次方，三的负三次方，好吗？就变成这样，所以这它就是，反正就是加点的意思，就是它变成是所谓的 element by element， 就是一个元素一个元素这样的方式去做啊、哦，去做处理的，就这样。那当然，你像如果是 a 加 b， 像这个好像可以直接就加了吧。A 加 B 这个就不用 ，A 加 B 就不用点加了，因为这个数列向量的加就本来就是相
就直接是 element by element 啊、哦，这个词就不用点。但是如果是乘加如果是乘除或次方的话，就必须要用这种方式去处理它，懂不懂？所以这个叫 element by element 的一个处理的方式。OK， 可以。其他人呢？可以练习一下吧。好了，这个很简单，练习一下就会了啊。就是代表反正有点的部分啊，他这边课本这个 PowerPoint 里面说的就是，你如果有点乘的话，就类似相当于是你把一个阵列的元素去相乘，然后类似用回圈。所以他这个边其实比较高干的写法就是说，如果像我们在所有的程式语言里面，你要去做阵列里面的元素去处理的话，基本上你都是要写成回圈嘛，都是一定要用 for 啊或 while 这种方式去做回圈的处理。但是在 C 里面在 Matlab 里面呢，像它这个点乘的意思相当于就是你这个阵列 A 跟阵列 B 里面的 element by element 去相乘，然后做一个回圈 I 从1到 N， 对不对？但是你要写一个回圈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对 Matlab 来说，它只要写成一个点乘，它其实就处理掉了这个类似两个阵列之间的 element by element 的相乘的一个结果啊，所以相对它会比较效率一点。听懂这意思吗？就是你原来你要用 for 回圈去处理阵列 A 跟 B 两个阵列里面的元素，去把它一个一个抓出来去做相乘也好，或者是相加也好，或相加本来就比较简单，相乘也好，或者做次方数也好，或相除也好。但是你现在透过这个点点加上 star 或点加上除的方式，或点加上次方数，你就可以去做这个阵列 element by element 的这样的一个处理。那另外像这个，如果是今天是矩阵呢，像 A 跟 B 是两个，这是两个二乘二的矩阵。那两个是二乘二的矩阵，矩阵相加跟相减，当然前提也是要怎么样？两个矩阵要怎么才可以相加相减？维度也是要一样。把维度本来就是二乘，对了，都是二维的，但是它的那个大小 size 对不对？你二乘二的能不能跟一个三乘三的相加？可以吗？阵列的相加也是一样啊，哈，矩阵的相加一定要都是它的那个 size 要一样啊，所以这个两个都二乘二，当然你可以直接相加跟相减。那矩阵你如果前面乘上一个存量。矩阵乘上存量是怎么样？就把这个存量乘到矩阵里面的每一个元素嘛，对不对？所以它这个意思是一样的，所以这是三点 A， 这也是一样的。那矩阵除以一个存量也是类似一样的意思啊，就等于把 element。那另外，如果是 A 跟 B 相乘啊，矩阵跟矩阵的相乘跟 A 点乘以 B， 这个就怎么样？就差很多了，因为矩阵。A 乘以 B 的矩阵相乘跟 A 点乘以 B 是不一样的概念了，知道意思吗？知道，你就自己去练习看看有什么差别。那这里面也不太一样，3的 A 次方跟3点 A 的次方也不太一样。那这里面有一个比较特别，这个其实3的存量的次方，它次方是矩阵，这个好像在数学上有一些特殊的意义，这个我也没有特别去查，但是反正做出来结果跟这个不一样，你们可以自己去把这个资料带进去，你看看这个两个的差别。因为这个是这个很单纯，就是三点的 A 次方，就是类似把会变成还是一个什么，还是一个矩阵，那只不过把一个矩阵 element 里面都是把它的当成次方数去做处理啊。那这个也是一样， A 的五次方跟 A 点这个五次方，这个 A 的五次方是把 A 矩阵自己乘五遍，那这个是把里面的 element 自己每一个是取五次方，所以是不太一样。那另外 A 除以 B 跟 A 点除以 B 也是不一样。 A 除以 B 呢，如果今天 AB 是矩阵的话呢，这边待会我们要谈的一个很重要的就是 A 除以 B 在存量来说就是除嘛，但是如果对矩阵来说呢，它这个除呢相当于是矩阵的负一是什么？你叫逆矩阵啊？台湾叫什么？台湾叫反矩阵，反正叫 inverse， 对不对？所以如果在
matter 里面呢 ，A 跟 B 两个都是矩阵的话，你把它写成 A 除以 B， 相当于是 A 矩阵乘上 B 的反矩阵，啊，那这个就有意思了哈，这个就是相当于在做这个除法的概念。但是如果你是用 A 矩阵点除以 B 呢，那会是什么？那会就是各个 element 对 element 的相除，啊，好。花点时间把这两用很简单的 AB 这两个例子去做一下这些东西，你看有什么差别？啊，做啊，你感受一下这有什么差别啊？这个最后一张 slide 啊，这那个 matrix 的部分啊，刚才我们其实已经有看稍微开始接触一点 matrix， 那这边 matrix 有几个比较特别的啊，就是可以把它做一个初始化的动作啊。一个叫做 zero 啊，如果你是把它写成一个 zero， 然后刮胡三，它这边就会产生一个三乘三的零矩阵啊，叫零矩阵，存到 A。那 once 呢，就是把它写成一个三乘三的一个方阵啊 ，square matrix 存到 A。那如果是写成 is 呢，它就变成是一个 identity matrix 啊 ，identity matrix 知道吗？嗯。你们没学过、啊。Identity matrix， 你们中文叫做单位矩阵。原来英文都不知道，中文、哦、Identity matrix， 好，你们就打。那它这边写成3的意思，就代表它会变成是一个方阵、哦、它没有写其他的。当然，你这边也可以写3乘以4，或者是哎，3乘以4好像不行。反正 once 这个搞不好是可以啊、哦、，zero 这次都反正把它的 element 变零。那另外矩阵里面常用的像是 A transpose、啊、A 的转置矩阵，还有 A 的行列式， A 的反矩阵、啊、那 A 的 inner product、啊、它的 matrix 的相乘，或者是说这个 square matrix 的 power 它的次方数，这个都是直接用这个方式就可以去处理它了。好，那这里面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它可以去做它的反矩阵、啊、inverse 我们刚看到、啊，我们刚刚看到有一个，就是说这个 A 除以 B 啊 ，A 除以 B 其实就是 A 乘上 B 的什么 inverse 嘛，啊，我们可以来验证一下哈、啊。刚才我把 A 是这样子的哈、啊、，B 是这样，那如果是 A 除以 B， 这个就是得到这个结果。那你可以把它写成是 A 乘上。inverse b， 那结果会不会一样？啊，结果会一样啊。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反正就是，你如果不要用 inverse 这个函数，你直接用相除的哈、啊。其实这个除的意思，真的看不到啊。除的意思其实就是相当于把后面的它这个把它做反矩阵了 啊。因为除在存量来说就是存量的负一次方，就是导，就是什么？存量的负一次方，对吧？那够，就是把它做分母嘛。对啊，啊这边矩阵的在分母，就相当于矩阵的负一次方，矩阵的负一次方就是 inverse， 所以相当于就是乘上 inverse， 所以它就很方便。那这个有什么好处呢？不知道，反矩阵有什么好处？做反矩阵，当然你就可以去算它的。你们上次是不是有练习过一个什么题目啊？你们上次不是有练习一个这叫什么高斯消去法？是不是？有没有？高斯消去法，你们最终目的是在干嘛？解什么？解什么根？什么方程式？解联立方程式的、啊，对不对啊？联立方程式的英文呢，叫 linear system 啊，线性的啊，线性的系统 linear system。那所以，如果你今天给你一个三元，你刚刚说三元一次啊，是吗？三元一次的联立方程式，那你要求它的解。怎么解？
你们用高斯消去法，对不对？他如果不用高斯消去法，随便写了哈。随便给你一个例子，如果你要用之前学，就是用高斯消去法，对不对？然后再想办法一个一个 backward 去传它嘛，啊。那你们应该高中搞不好也有学过，你可以把它变成什么矩阵的形态啊？你可以把它写成 a 乘上 x 等于 b， 是不是？这个学过了啊。那 a 是什么 ？a 就是1 1 1 2 4 5，这个就是 a 嘛。啊 ，x 呢？这个有点不太对了啊，这个反正 anyway， 这边这个符号写的怪怪的啊，当然你这边用 s， 如果这边用这样子的话就用这样没错了，那我们把它改成好了，不要写成 x， a s y z， 还有什么可以写？ a s y z， 我们变数就是 s y z 比较多哦，义务哦，好了。听你的话 U 那 U 就是一个什么 column vector 嘛，然后 B 是什么？是不是这样？这个也学过了啊、哦、一个联立方程式，你可以把它写成什么矩阵向量的形式，就变成这样子嘛。那这样的话，我要求 U 怎么求啊？我们就两边乘上 U 就会等于 A 的 inverse 乘上 B 嘛，是不是这样？就是你两边各乘上一个 A 的 inverse， 这边也乘上一个 A 的 inverse， 那 A 的 inverse 乘上 A 就变什么？变成 E 啊、哦，变成 I 啦，变成单位矩阵嘛。那单位矩阵乘上 U 就是还是 U 嘛。所以这个乘上 A 的 inverse 等号左边就剩下 U， 那等号右边就是 A 的 inverse 乘 B。所以你的根或你的 solution 就会是等于 A 的 inverse 乘上 B 嘛。那你就可以直接解出来了。所以你就利用矩阵的乘法，你就可以算出联立方程式的解啊，是不是这样？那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说。不晓得有没有解、啊、有时候联立方程式你们知道有时候没有解，对不对？啊，有时候呢？啊，有时候呢？恰也会解啊，这个呢？不晓得，试看看。好，我们，那、啊、你们打，怎么我打？你先你们打，你把这个例子打看看，看看是它有没有解，然后用这个方式去求解它。啊，好，这个就是解出来的结果啊。这个，所以这个其实解联立方程式呢，如果你今天是一个比较特别，就是说这种是一个三个方程式三个变数啊，或者类似这种比较属于 square 的形态的话，你其实用什么？用这个反矩阵，你马上就可以得到它的 solution 啊。这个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考古题曾经考过啊，这边有几个方程式，有四个方程式，四个变数嘛。啊，你要去求它的解，这就是考古题啊！啊、哦，所以考古题这题怎么做？赶快做一下。我们期末考搞不好就考类似的，啊，其实这个题目就跟这个一样啊，只不过它现在从三乘三变的话，变四乘四而已啊，就这么简单。啊，做完就下课了。我们不要忘记这边我们还有一个行列式哈、啊，行列式知道什么意思啊？哈，对不对？行列式它这个函数也蛮常用的哈 ，determinant 啊 ，determinant 就是 DET 括弧 A 啊。那如果你的 determinant A， 就如果今天你的这个地方的 determinant
这个 A 矩阵是，或是这个矩阵是行列式是零，那会怎么样？我正在考你们数学。哦，这个只是举一个例子，你们自己看一下为什么会有时候会它是无解，或者说无限多解。像我们如果把刚才那个题目课本的题，不，黑板的那个题目，把其中两个列让它变成是 proportional 啊，成比例的话，那这样你去算它的这个联立方程式的解，它会变成什么？为什么会这样？这个又用到你们以前高中也许有学过的，叫做那个叫什么 Kármán， 哎，那个叫什么 Kármán 啊，克拉玛法则。克拉玛法则有学过吧？克拉玛法则也是在解联立方程式。那解联立方程式它的分母是什么 ？Delta 是什么？Delta 就是 A 矩阵的什么？那你们到底有高中的东西都还给老师了？克拉玛有没有学过？啊，分母是什么 ？Delta 是什么？就分母就是 A 矩阵的行列式啊。那如果你今天是刚才我们说的把它变成是它的行列式，如果是零，所以它这边才会算出来是什么无限大，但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只是代表说它没办法算出它是什么 是唯一解、哦、但是这个例子如果你这边把它改成222呢，它不一定是无解哦，它可能是无限多解啊，有可能啊、哦、所以它因为是用克拉玛去算，所以它分母变成是零的情况之下，当然任何数除以 分母是零是多少，就它会得到这个 infinity 的那种感觉啊、哦、But anyway 这个都是比较数学的东西，但是你其实就可以透过这个 MATLAB 的工具，你可以去验算很多数学的东西，它就让你直接在软体上操作就可以告诉你答案，你不需要写一个完整的程式，你就可以把这些答案就可以算出来，对不对？像你如果要写成一个行列式，或者要写成什么转置矩阵，或对写一个新程式来说，你就要有一个完整的程式你才能做出来这个结果。但是在 MATLAB 的环境里面呢，你就可以利用互动的这些下指令的方式，你就可以得到我们所要的计算结果。所以这个是它的方便的地方啊。好，那我们下午来看它的一些画图的啊 ，MATLAB 可以画很漂亮的图啊，可以做一些图形的一些计算哈、啊，也蛮方便的。所以我们大概就会上到这边。